请主席请部长好吧、部长简单的哈，这个延续刚刚有委员提到的问题，机票的问题啊，其实部长是不晓得哈，应该航空公司啊不晓得这个机制啦。我前一个多礼拜两个多礼拜前呢、临时今天早上我要飞厦门哈、那个临时开的 open 的票哈、那个一张票原先譬如说是16000-17000啦，那临时开的哈、29000多啦，我去开票也一样了，任何人开票那是临时当天开的票，是这样子的价，是这样子的价格，绝对没有特权的、不然你就不要去，是这样子的问题啦。另外一个撤侨的问题啊、今天早上啊、早上又发生这个他们的核电厂哈、又发现说温度又在上升了，好像3-4号机啊，早上最新的消息啊、那个温度又在上升了。所以说中国大陆已经啊，中国大陆都已经啊，飞机和船都已经往日本开了啦，那个邮轮已经现阶段就已经往日本开了。还有就是大家都了解说48小时之内是一个哈、这个核灾发生的一个关键期啊，所以说这个部分哦，不能因为说吴院长在前两天在宴会里面讲说我们没有撤侨的准备啊，但是这个整个过程产生的变化哦，我想啊，吴院长讲了说我们现阶段没有撤侨的准备，但是啊，但是部长你不可以没有做撤侨的准备啊。如果临时说现在，因为昨天也才中国大陆也才宣布说，哦，我们准备撤侨，而且邮轮呢已经两天之内啊，昨天就一天之内就要到日本去准备接人了。然后这样子的一个准备工作啊，交通部不可以没有准备啦。如果说整个中国大陆的这个撤侨的动作，到时候连台湾人啊都和那个到欧洲去，结果是先救到北京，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台湾又丢脸了。所以说这个部分哦，部长不能说哈、不能说整个变化，也不是说吴院长讲的是错的，这个整个环境的变化啊，在未来48小时之内的产生的变化是怎么样，这个动作不可以不做啦，也不可以不准备啦。如果临时院长说或是总统指示说赶快，我们现在要赶快派飞机派这个船去撤侨，结果我们现在因为之前讲的没有撤侨准备啊，但是责任还是部长这边应该准备的，还是哈、还是要我个人认为啦，还是要去做最适当的一个因应啦哈、另外哈、部长请教一下啊，那一天那个日本因为发生地震灾害之后啊，我先讲那个海底的一个地震探测啦。日本是海底的地震探测，我看到一个报道是十分钟前就发布重大的地震灾害，是这样子啦，不是刚刚讲的几秒钟啦，是海底的地震探测仪，因为台湾没有这个地震探测仪啦，所以说台湾也不知道，现在才准备，气象局才准备要装啦。好、这一个部分哦，这个借这个机会跟部长讲一下。另外啊、那一天那个苏花公路的一个封路哈、时间点的考量，部长那时候考量在那一天因应这个海啸的一个问题啊、苏花公路封路的问题，是考量什么？基于什么样的考量做封路的这个决定？部长一再讲解。基本上我想啊、会这样说了，因为在那个时间点我们预估的海啸的这种水位上升度其实不会很高了啊，实际上来讲，那所以呢我们仍然要求铁路跟公路啊，就是说铁路做停驶的动作，公路做封路的动作，我认为那是一个预警性的了啊。然后另外一方面等于说我们也是算是做一种系统测试的意思了啊，因为那时候我们也预估，那时候各种情报来预估的话，我们台湾大概就是10公分左右了啊、
那么像那个冲绳那边大概也只有30公分左右了啊。后来事后证明，大概这些预测的这个海啸的这个水涌上来的高度，大概也就是如预测了。那一天啊，我是想了解那一天这个因为日本海啸的问题啊，你在什么时间点啊？你在什么时间点？气象局跟你做报告，还有跟你包括公路局协调，在什么时间点的跟你报告，然后做什么样的一个？刚刚你讲是分析了哈，然后在那个当下的考量哈，那个点是那个点到下午，我记得没错的话，到5点多才宣布轰入了。对、啊、我们就一直前面一直在准备，而且讯息也开始发了。但是在准备啊，这一个就是刚刚讲的啦，未来在整个因应地震灾害、海啸灾害的 SOP 的制定。是，跟委员这样报告，就跟委员这样报告了哈。我报告一下他这个整个我们的作业的方式了哈。通常就是气象局他们在测到啊地震啊这个4级以上或是多少以上。那然后像海啸这一种，它测得的时候，它第一时间就会透过各种各样的管道，先通知所有的跟灾害防救有关的单位，这是第一个动作，啊，那它当然它同时也会跟我们来，跟部里面来报告。那我们在接到这个讯息的时候，第一个当然我会往上，啊，比如说那一天我就跟陈冲副院长啊，跟总统府里面，我就去确认他们是不是也收到同样的讯息。我们说有这样海啸会发生，然后我们也跟他报告说，我们相关的单位都动员起来，准备来因应啊。那然后呢，就是说在接下来的时间，我就跟他们的局长啊，从公路局长、铁路局长，然后这个像几个工程跟东海岸有关的，我通通联络，跟观光局也联络，他们就启动，他确认他们也确实按照 SOP 启动他们该有的程序。不过部长，我是认为呢，因为那一天我了解到这个信息哈，这个交通部宣布这个轰入苏花公路的轰入的时间 timing 的哈，我个人觉得哈，那个时间点哈是有一点慢了。那时候已经哈，已经整个日本那个整个那个海啸受害的区域啊，那个媒体都已经报道了。所以说那个时间点哈，有没有办法再往前推？报告委员这一个部分呢，是未来制定 SOP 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关键啊。我跟委员报告，我跟委员报告一个关键啊。我跟委员报告了。我是要讲这个问题、啊。我了解了，我跟委员报告了，因为他们公路局哈。事实上也有讨论啦，因为基本上他们也在讨论说，如果我要提早封路，像比照台风等等提早封路，那个对民众的干扰度会很大。如果实际上我们已经知道它不过是这样的一个高度，所以他们到最后还是决定说我还是要封。那但是呢，我们希望就是对民众的不便程度减到最小，然后对这个用路人也等于是一个操练。部长，日本首相啊，他那个监制人讲哈。他说不惜啊，他说就是整个日本东部啊，整个毁灭掉啊的一个考量啊，所以说不能，因为在这个环境里面，政府所做的当然是安抚他日本的人民嘛，所以说现在没有撤离的，不代表没有污染啊。你看昨天今天那个媒体报道。他是在千叶呢，他在千叶回到台湾都污染都是超标已经几倍了啦，所以说这个污染当然是从日本他国家政府的角度，他一定要安抚人民嘛，但是不代表没有污染，哦，没有污染，美国的海军军舰都开跑了，他一测到有污染，他你看看他美国都军舰都开跑了。航空母舰都开跑了，所以说这个问题啊、哦，站在交通部的立场，你不要临时调不到飞机啊，到时候又变成是交通部的责任，又是华航的责任，又是这些航空公司的责任。所以说，在现阶段这48个钟头的一个哈、哦、一个关键期间啊，要做好任何的万全准备啦，不然可能这个部分哦要交代哈、哦。航空公司要怎么样来针对应变计划，一定要这个时候48小时之内的一个应变计划策略要出来，要不然临时调不到飞机啊，你看整个到时候整个大乱了、啊。
啊，这一个问题我想啊，就问到这里啊，跟部长建议啊。另外啊，部长还是讲到新庄捷运线啊，延伸到桃园的问题了哈。我不晓得说哈，我想哈，这个交通部回我一个文啊哈，说目前这个因为环境条件，什么叫环境条件？部长你知道什么叫环境条件？我相信你嘛唔知影啦。很简单，部长有没有下面的人有没有认真办事哈？我要你提供，下午马上提供给我。就是我们交通部在行文给市政府的时候，台北市政府交通局的，市政府他们交通局对，捷运局，在做我们交通部给他的文，他在做什么样的分析和什么样的勘察，什么样的评估？还是把过去的，还是把过去他们的分析资料，就交通部给他一个文，他就回你一个文。有没有考量到我们委员会所说提到的所谓大众捷运系统？大众捷运系统是一个哈照顾庶民这一些百姓的一个哈重要的。结果我部长你就要求他。交通部给他的公文，他们做什么样的分析的资料？下午叫他马上提供出来。好，没有问题。不要，这个就可以了解到下面的人有没有真正在办事了。是，跟委员报告了，就关于我刚刚讲的部长可以吗？下午马上提供。是，我讲这个新庄这个往桃园延伸的这一部分啊，现在我的了解，捷运局的分析是这样了。因为这条线是重运量了，如果重运量把它延伸过去哈，可能就是说经济各方面会什么叫、那个、什么叫，所以他们现在比较倾向于说将来哈，将来是用，对了，将来可能啊，他们认为说这个案子要做哈，可能要朝重运量的方式来做了。中运量做没有关系，要分析，没有坚持说中运量。对，所以说他们是倾向于这个样子了。马上回一个文，哎，我们委员会做的决议，马上我们交通部发一个文。下面没有没有问题，我们把相关的，因为把相关资料提供给委员，好不好？运输的需求，我们把相关资料提供给委员，好，这个好，没有问题。下午啊，没有问题。所以说，部长，这个你就我如果是从我的观点呐、啊，好，你给我回这个文，你马上啊，你的考量是什么？你们为了这个交通部给捷运局的一张文，给捷运公司的一张文，他们开了会了没有？有没有开会去检讨？我们给他的文看不到说，第一个考量到大众捷运的需求，啊，不是大众捷运不是在这里还提到文里面还提到，没有办法达到这个他讲的是重运量了，重运量了，重运量会有这方面问题了，但是重运量是可以研究的。那部长，你们给他一个文，他的一。没有多久，马上回你一个文。嗯，他们做了什么的分析？没关系，我们把下午我们把相关资料提供给委员，好不好？好，下午部长，这样我说，像我们这样子的一个政府的一个行政的一个程序和效力啊，部长你很用心，但是下面的人应付啊。这个大概有提到说，这个是马总统在整个轨道运输在竞选期间所提的一个意见，结果随便糊弄一下，没有了。他们是说之前他们就给总统说重运量延伸效益、啊，没有。他们说重运量延伸可能是有经济效益的问题，但是不排除重运量，但是这一部分要进行新的可行性来做了。有他、没有评估，马上就给你一个答复啦。就是说朝这个方向来做。啊，对啊，他做了什么评估啊？就是他先做这个初步判断嘛，要往下就可能要从中运量的可行性这个角度起一个案子来做嘛，大概是这样子的。结果也没有做啊，马上给你回复啊。没有，现在就是说要朝这个方向来做。一个月马上回复这个文，朝这个方向来做了。朝这个方向来做了。所以说，部长下面的人呢、啊，做这样子的糊弄哦，我不晓得。因为这个案我的了解，事实上已经在他们内部讨论很久了。总统口中跟我讲，他说啊。这个下面的给他的资讯就没有经济效益。什么叫经济效益？大众运输还要考虑到经济效益。所以说，部长下面的人呢、啊、不办事，没有能力。我们提供资料给委员了，我们提供资料给委员哈。
请回座，下一